大家好，欢迎收看《震惊最前线》，无马看中国，我是主持人张宏林。再次感谢大家收看我们的节目哦。有关20大的事情，我想在过去我们的节目当中也有谈到。这20大里面，当然最重要的部分就是党的领导人哦，会不会这个毫无悬念的，当然就由习近平这边来继续来接任哦。这在我想目前普遍的媒体或者一些评论家看起来大概是笃定是如此哦。但真的吗？当然有关在20大。这之前，我们都知道，在这次的选举里面，包含中央委员，包含政治局常委的部分都会更换。至少就算是习近平有机会连任，但里面的这些人到底会有哪些的一些改变哦？不过我们最近又看到有一些蛛丝马迹哦，我想值得我们今天好好来探讨一下。那我们开心邀请到透视中国的高级研究员，也是台大政治系的荣誉教授明居正老师。明老师你好。主持人洪林老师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老师刚刚提到20大的讨论，我们过去也讨论过。有人说就不用再讲了啦，大概就是习近平，这有什么好讲的呢？老师，真的吗？这个从您的观点来讲，真的这个变化来讲是这么稳定吗？还是有一些现象，其实值得我们好好来关心？对，我觉得这问题问得好，的确是有一些现象值得我们关心。就像你刚刚说的，没有错，20大是一个热门话题，我在不同地方也谈过蛮多的。但最近我的确看到一些不同的现象，那我就不会照一般人那种分析说人事什么等等。我想从另外角度来看20大它的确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角度，而这个角度呢，还是一个比较左派的角度。我们都晓得，在中共的体制里面呢，你说没有反对者或没有反对派是很难想象的。当然，今天中国的媒体就像刚你所说的，一片歌功颂德了，然后这个斯人不出，秦在天下苍生何等等那种感觉。可是我们的确看见，也的确知道，是有很多不赞成习近平的声浪。那么也就是简单说，有反习的人大有人在，党内外都有。但是因为大陆那个控制非常严密，大家也知道，所以在大陆里面是没有表达管道的。那么这些所有不同声音呢，基本上我们在海外才看得到。那这几年呢，当陆陆续续我也看到，也跟大家就都做了一些分享。不过最近看到的比较有趣，就是我在这个香港的比较偏左的媒体叫香港01上面看到呢，有10篇文章。这10篇文章呢，乍看就是之下是像这个歌功颂德，因为中共习惯做这种事情。然后在左媒上面看见歌功颂的文章，你也觉得理所当然、想当然。可是我把10篇文章，第一我把标题看完，我已经有点纳闷；第二，在真正读进去，我才发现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叫做反话正说，所以这个才引起我的注意。这个蛮有趣的哦，这个反话正说，大家当然现在可能开始想，什么事情会反话正说？当然最常有时候是男女朋友或家人之间没有，我没有生气，那你看他脸就知道惨了，这个我一定要赶快安抚他，不然回去就要跪算盘了。那老师到底什么是这个反话正说？对，以前我们都说正话反说嘛，对，正话反说就是明明这样子，就我那样去讲。其实现在不是。什么叫反话正说呢？我先把这10篇文章标题读给大家听，大家先玩味一下，我们再来解释。10篇文章第一篇从九龙治水到定于一尊，然后副标题是中共领导体制之变。九龙治水到定于一尊，正面了，对吧？定于一尊了，这第一篇。第二篇不一样的党国。副标题是党政合一成为国家治理新常识。换句话说，过去党跟政呢还有点分开，现在党政合一了，这是一个新常识，好不好？对不对？我们再走到看，这第2篇。第3篇最醒目成绩单之外，习近平在2012年上台到现在，大家认为他最大政绩是反贪腐，没有错。他的标题叫最醒目成绩单之外，副标题反腐常态化不等于制度化。很明确了，反腐是常态化，不是制度化。这话讲得很有道理。第3篇，第4篇，意识形态斗争硝烟弥漫，舆论管控成治理最大短板。意识形态斗争硝烟弥漫，这是中共常用的话，也就是中共有一套特别意识形态不管他跟欧美的民主国家去对抗。有一套这个意识形态，跟台湾之间的对抗呢，把民权问题跟民生问题呢故意扭曲成为民族问题，这是意识形态对抗。中共在内部统治的时候也有一套意识形态问题，因为
共产党的意识形态跟人性是相背离的，所以它必须要强压下来。那么也就在中共看起来，意识形态的领域始终是一个征战不停的领域，所以要硝烟弥漫，这是对的。副标题叫做“舆论管控成治理最大短板”，短板就是最大弱点跟最大缺点。直接就告诉你说，现在中共所进行的舆论管控，成为中共国家治理的最大弱点跟缺点。这第4篇，第5篇，中国经济感知的错觉，副标题是高预期与低获得感。这个呢，就要打脸很多海外的这些粉红，包括台湾这些大小粉红们。他们常常讲中共经济发展多好多好，然后现在这次疫情完全不受影响，它一个报复性消费就回来了。如果中共的报复性消费能够解决疫情所引致的这个经济危机化，那别的国家为什么不可以？为什么不可以有报复性消费？为什么不反弹回来？那就说明这问题远远严重。他现在讲得很透彻，经济感知的错觉，就不要以为经济发展真的很好，他告诉你是错觉。然后副标题是高预期与低获得感。我预期非常高，就我获得只有这么低，这个我们叫做期待的期望值的差距，这社会学上是有名词的。他讲高预期低获得感，就明白告诉你说经济没那么好。这第5篇，第6篇，新4大发明到防止资本无序扩张，副标题是马云们在颤抖。也就是这些玩这些大金融的，或玩这些大的讯息电商等等，用这边来操控金融的，他在战斗。这篇写的我觉得还不错。第7篇，自由派销声，小粉红崛起，副标题是中国青年思潮10年巨变。他讲的是思潮10年巨变，这点我是感同身受的，因为我跟大陆学生有很多接触。但他的主标题叫做自由派销声，小粉红崛起。所以意思就是他并不赞成了，对不对？这第7篇，第8篇有趣了，讲香港，打破区隔，积极治港，1国2制，摆脱尴尬状态。标题是正面的，就是打破了大陆内地跟香港之间的区隔，开始积极治理香港，而治理结果是1国2制，摆脱了尴尬状态。原来1国2制很尴尬，现在不尴尬，为什么我直接治理了？好与不好，他没有直接说，但他的标题就讲告诉你了。这第8篇，第9篇讲两岸关系，武统从选择题变必答题，副标题是两岸推倒后如何重来。好，武统现在看起来是这个中共目前的对台湾政策，过去是一个选项，现在不是，现在是必然要这样走。但副标题是两岸推倒后如何重来。如果推倒是好事的话，为什么需要重来呢？如果需要重来，表示说推倒不是好事，这就是标题的意思。第10篇，新秩序开端10年，副标题是中美关系何以至此？这些话都不是正面的。如果正面的话，就是中美关系发展中间是前途是光明的，道路是曲折，问题在美国。这是中共官方说法，但他现在讲说中美关系何以至此，意思就是我们需要检讨一下怎么搞成这个德性。所以各位读完之后，为什么我讲说反话正说呢？就是他其实想批评，想指责，但是呢又不能太明目张胆，或者说是明明白白指责，所以把这个反话正说看起来都是冠冕堂皇，一派这个正面的这歌功颂德，但你仔细读下去，甚至从副标题已经读出来，他对中共现行的政策、体制、路线等等，他是有所保留的，这就是我的意思。老师这样讲，我可能也可以做一个这个正话这个我们讲的这个反话正说的方法，就是说。如何这习近平领导中国这12年来，如何努力逐步让贫穷减少，贪腐更少？其实某种程度就说你根本就没有减少过，我不知道能不能告诉你。看起来好像你做了很多，但我告诉你，你10多年，我还特别标榜你在这边这么长的时间，但并没有解决某些问题。那看起来很积极讨论，但某种程度在暗讽你10几年了，你也没做什么。所以老师时间有限，你要不要就举几个可以值得让我们再好好去这个进一步去了解的？是，当然就我刚讲的这10篇文章，其实每篇文章都好几千字，所以10篇文章下来就几万字。那我读完之后呢，是真的其实蛮受启发的。
一方面就是他很正面的罗列，就每篇文章里面啊，针对每个主题呢，很正面罗列了大概就是中共这10年来的这些一些做法、政策跟那些效果。但是呢，他有些问题的确是话中有话，你还得很详细读。我想提几个吧。你刚刚说时间的关系，第一个就是刚刚讲说定于一尊于党国体制，中共很赞成是集权嘛，对不对？我们都晓得了。所以他这篇文章的第一篇不是讲说九龙治水定于一尊吗？什么叫九龙治水呢？在过去这个江泽民下台之后呢，是胡锦涛当政。胡锦涛当政的时候呢，应中央政治局的常委原来是7个，硬是被江泽民离开的时候加了2个，变成9个。所以胡锦涛那时候手上呢是9个常委，每个分一块。你管军事，你管文宣，你管统战，你管什么政法，你管组织什么的，好，看起来分工了，对不对？但是呢，这一块是我独立王国，你不许碰。所以九龙治水变成说，对胡锦涛上面高高在上，但他被架空了。他虽然是9龙的一龙，但这一龙不是最大的一龙，他似乎只是一个召集人而已。他并不是真的是一个强人。好，那现在讲说九龙治水定一尊。习近平上来之后，逐步收权定于尊了，用小组治国什么，我们不是讲过吗？小组好，看起来很成功。好，定于尊，表面看是什么呢？从正面来说哈，所以我们说反话正说，正说地方就是纠正过去的问题了。过去是这个九龙治水，然后一人一块，谁也不能碰别人的，变成9个独立王国。现在看起来好像定于尊了，很好了，是不是？真的很好了吗？不见得。为什么呢？如果上面一错的话，下面会全错的。我们过去不是讲了吗？最近最明显的一个政策呢，就是清零嘛。你要再往下数，收香港，再往下数美中关系，每一件事情都是当上面一错，这底下就全部扭曲，就错到一塌糊涂。所以今天大家可以看见呢，因为上面错了，然后它这个所导致的结果。那为什么上面会导致结果呢？定于尊。也就是这一尊非常英明、非常正确的，底下是完全正确的。一旦这一尊不但英明不再正确的时候呢，它底下就全错。所以这话呢就反话正说。这第一个。第二，反腐败，我们刚刚讲了。我觉得标题这篇文章下得非常好。反腐败的常态化不等于制度化，一点都不错，完全恰当。他现在提醒我们的是，习近平上台10年呢，雷厉风行的反贪腐，既打苍蝇又打老虎，对啊，这个赫赫有声，然后这个非常有效果。但是他没有真的去追究中共官僚为什么10年下来还这么腐败。他没有去追究什么呢？没有追究制度因素。那你说他知道不知道？他知道。他只不过讲说，反腐常态化不等于制度化，所以反腐要制度化呢，就不是反腐了，而是如何去解决这个制度上所产生的腐败。我们不是常讲吗？一个人腐败是腐败，几个人腐败可能是组织腐败，大家都腐败，那是制度坏掉了。这是我们常讲了吗？你们搞这个什么公益啊，搞这些监督的时候，不也这样说的吗？好，这是第二点观察。第3点观察是我们刚刚讲的意识形态的部分，我们特别讲说意识形态呢硝烟弥漫，舆论管控成治理最大短板啊。我们长期跟大家讲，中共非常注重理论，非常注重意识形态。从一开头呢，马列移植过来之后，他就一套套拿出来。从哪里开始呢？先从历史观开始，也就是人类过去历史呢，你们都看错了。人类历史是什么呢？用马克思话来说，叫做阶级斗争史，从头到尾就是一个阶级压迫阶级，然后阶级这个迫害阶级、阶级剥削阶级的这么一个人的吃人的社会。好，过去呢是这个什么？然后现在呢，从工业革命以后，马克思说是有产者压迫无产者。什么叫有产者压迫无产者呢？你这些工厂厂主、资本家跟王权贵族结合起来，压迫这些工人阶级、这无产阶级，所以压迫得太惨了。压迫几十年之后呢，我们实在看不下去，实在受不了了，让老百姓过不下去了。好，我们共产党人或者叫共产主义者，当时不叫共产党，共产主义者看见这问题，我们把问题指出来，然后呼吁告诉大家说，
这样是不对的啊，我们要去改变它。好，马克思看见是阶级压迫阶级，是有一点点道理，我不能说完全不对。但是固然阶级压迫阶级是事实，如何改变这个不良的现象，可以有其他手段。你不一定要用阶级斗争的方式，不一定要用这个流血斗争的方式，因为西欧、北欧也读了马克思，最后他们怎么做呢？他们用改良的方式，怎么改良呢？把一些有良心的议员选进议会里面来，这些有良心议员呢，就开始在议会里面开始立法，在国会里面立法，用立法的方式保障劳工权益，这你们非常熟悉了，你们工读盟经常做的事啊。用立法的方式去保护工人，怎么保护呢？第一，工作时间的限制，譬如说只能工作8小时，不能超过，超过要给加班费，加班费不能太低啊，这你们很熟悉，这第一块。第二块，工作环境要改善啊，环境不能太恶劣，公共安全啦、污染啦、毒物的排放啦、存储啦什么等等啊，这些都要注意。然后供电啦、供水啦什么的好，然后比如说在矿坑不能崩塌，好，这些呢叫公共安全。第三呢，童工跟女工，过去呢这个在压迫的时候呢是不管这么多的。当时因为没有法律，没有任何限制，所以资本家对于无产阶级的这个压迫是非常残酷的。这点我们都知道。马克思跟恩格斯到矿坑去看过，他们就看到那些童工跟女工的悲惨的生活，所以他们出来呼吁。那这点我们是支持，我们是同意的。那么也就是阶级压迫阶级是一个不公平的事情，我们都知道。但是如何改变不公平的现象，你可以有不同的手法。但是马克思说，我们要有暴力斗争，要有阶级斗争。马克思嘴里面所说的阶级斗争，到了列宁就变成暴动，到了这个毛泽东手上呢，就变成农民革命，就变暴动了。所以这个东西，你说暴动推翻了这个旧的阶级压迫，然后造来一个好的社会，那没关系。但共产党不一样。当这个马克思理论到了列宁手上之后呢，就变成从共产党人变成共产主义者，变成共产党徒。我再说一遍啊，共产主义者变成共产党徒。原来是一批有理念人，到这时候变成一个政党，这政党呢以夺权为目标，然后呢以掌权为标的，这样就变成一个什么呢？特权阶级。当他变成特权阶级的时候，你推翻不了他。因为他掌控了所有的国家机器，他比过去都厉害。你说这些资本主义社会很残酷，不是啊？资本主义有学习能力啊。他发现这个社会不公平现象之后，我们刚刚讲的，透过第一呢法律的方式改变了工人的这个生活方式；第二呢，透过越来越多的人选进的国会里面之后，变成了不同的政党，变成了照顾这些被压迫的大多数下层阶级的这些政党。这些政党呢，以政党的力量，以政治力量来保护、来消除社会上的不公平现象。那么也就是最后慢慢就产生了民主、自由、法治、人权，它不是一蹴而就的，也就经过100-200年之后，慢慢走到这一步。所以我们在说什么呢？我们在说意识形态斗争是真实的，但是呢，今天我们看见就是，当一个比较进步的社会到一定程度之后，它的民主、自由、法治、人权的观念会慢慢浮现，这跟你们的理念是非常吻合的。这个我们叫世界潮流。而这篇文章里面讲的就是舆论管控成治理最大短板，它的意思是，你不去面对问题的根源。不去真正解决说为什么会有阶级压迫阶级的事情，而你更去强压，你变成了新阶级。他倒没有讲得这么残忍，但这个我们把话接起来，他就这意思。所以他说舆论管控其实是治标而没有治本，这才是最大问题。对，老师其实讲得很简单，也就是如果刚刚导说贪腐的这件事情，如果你只是做表象，不是制度解决，简单的说就是换一群人去数钞票而已，事实上并没有任何的改变。那你看起来那个打贪就会让人家怀疑你不过就是政治的斗争，你不过就是换一批拥袭挺袭的人在吃香喝辣，那只是今天他还没下台，等到习近平哪天如果下台的时候，哇哦，你只能惊呼说，
玩的还比前面的人更多，也不一定，就只是这样。所以这并不是一个制度的想解决，而是在作为一个政治手段，在作为一个夺权的过程当中的一些运用哦。那刚刚提到的，其实第10篇里面的第9、第10篇，我觉得也可以请老师再特别可以说明一下。像第9篇提到武统从选择题变成是必答题，然后甚至提到两岸推倒后如何重来，有人就说哇，这在暗示有可能就是会武统吗？那接下来就是中共打台湾是不是更为强烈哦？那另外第10篇谈到中美关系何以至此哦？那是不是在批判说是不是有人把中美关系搞坏掉了？老师您怎么看这2篇呢？其实是这个意思，真的是这个意思。我们先看两岸关系那边呢，他说这个武统从选择题变必答题，然后两岸推倒之后如何重来？请仔细读一下他的这个标题哈，武统变必答了，也就是武统变必然，翻成白话就是现在中共政权对两岸关系的做法就是武统啊。但副标题有趣了，两岸推倒后如何重来？那我刚讲了，如果两岸是很好的话，那推倒就推倒了吗？那你武统就武统吗？这好事情啊。他问的是如何重来，意思就是这方法是有问题的，这结局是不可以被接受的。当然了，你若读它内文啊，你读不到这么多啊，因为什么呢？文章你若读内文的话，你会看见什么呢？两岸关系慢慢变坏了。为什么变坏呢？因为民进党上台都变坏了。所有这些说法呢，你仔细看啊，就是官方现在的一贯说法，两岸关系变坏都因为是台湾的问题。因为台湾这样子了，所以两岸关系变坏了。但他没有谈的是什么呢？我们中共这段时间，我们军备不断的扩张，他没有讲。我们军备不断的扩张，同时呢，我在威胁台湾，他没有讲。然后军备扩张同时呢，我去威胁国际秩序，挑战国际秩序，他没有讲。然后他也没有讲说我飞机天上飞过来恐吓台湾，然后台湾吓得要死呢，他都没有讲。他是说责任都是台湾的，但标题点出来了。武统变必答题，也就是你现在必然要武统了吗？那武统之后，两岸推倒如何重来？意思就是推倒不一定好啊。那怎么重来呢？所以它的副标题呢，其实主标题跟副标题呢，很值得玩味，就你刚刚说的。但是你要读内文呢，你还真的读不到那么多。所以最早我飘了一下标题，读下去之后，我越读越奇怪，越读越奇怪。为什么呢？我发现内文跟标题呢没有完全连起来，内文都在批判台湾，大部分都在批判台湾，只有在最后结尾一段话才说啊推倒之后怎么来的，所以他那是非常有趣。我刚刚讲说反话正说呢，其实另外一句话就是画龙点睛。你如果把它整篇文章读完之后，你觉得哦这是官方论调，可你把那个标题来连起来看，搭不起来，这才有趣啊。这第一个，你刚才讲两岸关系，第二就是中美关系，差不多。你如果把这个第10篇从头读到尾，发现啊，中美关系这几年搞坏，都是美国搞的啦。前面是这个川普了，他们叫特朗普了。前面是特朗普了，特朗普跟他一批仇华的、跟反华的这智囊啦、谋士啦，跟底下官员啦，什么等等，他们存心这个反华、仇华，然后这反共、仇共，然后这借着什么等等，然后去打击我们，所以搞坏了这个关系。那我们在拜登上台之后，本着善意，希望跟美国重建良善关系，就没想到拜登家伙也不上道，他不但重复了这个川普时候政策、特朗普时代政策，他反而变本加厉的开始围殴我们，而我们仍然是一本诚信原则、善意相待，好好跟他相处，就没想到他一而再再而三，然后勾结台湾、勾结各位来对付我们，所以中美关系搞坏，全部是你们干的，哎。也是刚刚讲，跟批评台湾那个方向一模一样。那副标题是“中美关系何以至此”，是表面读起来都是美国的问题，可是你把它那个再读一遍，你发现它什么意思呢？怎么会搞得那么差？怎么会搞得那么差？看起来文字都在批判美国，但它留下了非常大的什么呢？懊恼，是不是这样？这个让我想起什么呢？我们过去不是谈过韩战吗？中共官方一直讲韩战是什么呢？是因为南韩发动了，然后侵略北韩，然后北韩被打到没有办法了，跟中共求救，然后中共一看不行了，是吧？我们就为了帮助这兄弟这个国家，所以我们出兵帮助北韩，然后去打南韩。
可你仔细读真正历史，发现不是，原来是北韩发动南侵。所以很多出来这些大陆朋友一读到这韩战的历史之后，吓坏了说我们被骗了几十年。好了，那现在有同样问题。当你如果说光看中共文宣的时候，你会发现，你会觉得中美关系今天之所以变成这么坏、这么糟糕，都是美方的问题。但如果你出来之后发现，你把两边的这些证据都摊在一起，你很客观这样排下，发现说，哎呦，不是，好像我们问题比较大。我们问题在什么地方？第一，我们扩军。你说美方有扩军对，但美方当时扩军还不是针对你扩军，但你的扩军的确是针对美方扩军的，这第一个。为什么呢？因为你的所有的设想在设想，我在将来打台湾的时候，怎么样去打击美军跟日军？你是针对这个去建军，然后去备战。你自己在内部的教育，你发现，哎，的确是如此。所以比较有头脑的人就发现，我记得顺序可能不太准确，但意思是对的。他说：“这个中共这几年的仇恨值非常高啊，早上起来之后呢，这个恨英国，然后中午呢恨美国，然后下午恨南韩，然后傍晚恨谁？晚上抽个时间去恨台湾啊，恨这恨那，恨这恨那。哎，别的国家人从来没有这样过日子啊，也就是以仇恨立国，以仇恨去教育，以仇恨来洗脑。那你为什么要以仇恨来洗脑呢？简单说。”因为你觉得你的价值观跟你的意识形态跟别人都不一样，好，那现在问题是大家都错了呢，还是你错了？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中国常讲说世界潮流嘛，世界潮流，那我们就要看世界潮流到底是什么。简单说，世界潮流就是工业革命以后，人类社会工商化以后，的确社会开始多元了。社会多元之后，价值观开始多元，那你怎么尊重不同的多元的价值观？不管是族群的、语言的、宗教的，甚至利益的，这都是多元的。所以民主社会，我常讲不是万能，也不是说这个至高无上的，但民主社会是一个比较好的、比较和平的、不流血的处理一个多元社会利益冲突的一个方式。我们只是讲这个。中共常讲我一党专政，我去调和各方面利益，不是的。你仔细看，中共压制了很多不同的利益，压制了很多不同的这个族群，压制了很多不同的意见，然后最后呢，独尊共产党一家。所以这回到了我们前面讲的特权阶级。那么刚刚讲的中美关系，中美关系它牵扯到的呢，不只是两国的对抗，它牵扯到什么？两个价值观的对抗，跟两个体制的对抗。所以中共在讲美国的时候，他为什么想说，我其实一直不守信用，我挑战国际秩序，我违背世界潮流，我挑战普世价值，而跟中美的冲突呢，核心就在于说，美国作为一个世界警察，他必须做这件事情来纠正我。最尴尬就在这里，所以有些大陆朋友呢，出国一段时间之后，赫然发现他大陆上真的被骗了几十年。所以那种人生痛苦呢，我是亲眼看过，那是非常非常难受的。那现在回到20大哈，为什么这跟20大有关呢？因为这10篇文章呢是献给20大的，献给20大，也就是20大即将召开了，他们回头去看过去10年，然后展望未来，对20大呢做一些建言，但是呢必须是反话正说，他如果很直头的讲出来的话。20大是不会听的，用这个办法讲呢，说不定还有一点点机会。是哦，这个今天大概透过我们看到在中共20大之前当然还是会有许多的一些可能产生的可以值得我们来关注的一些议题当然就算这个习近平在连任，他接下来的挑战，我相信也不会更少的老师刚刚说的，这已经是反话正说。我某种程度来讲，未来会不会还有长头诗，还会不会有各式各样的方法，我也不知道。可能也只能民众用这种方法来发泄自己的一些无奈啦。那甚至可能只是几个朋友真的能信任彼此耳语，或者很悲惨的是，你有任何的想法，你只能跟内心的你来对话。这件事情你是无法说出来。这是我们看到中共所领导底下对人的灵魂、自由、思想的一个钳制我觉得非常的残忍那今天再次感谢明老师的分析当然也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把我们的节目转传、按赞、分享给更多人来欣赏。再次感谢大家。
各位震惊最前线的好朋友们，我是主持人张宏林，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也记得打开小铃铛，掌握最新节目通知，让精彩评论不错过。更欢迎留言、转传影片、